嗨，我是敖犬，谢谢今天来上海热波音乐节的 F 迷们，你们很棒，我们都有看到，虽然你们被分得很遥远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都看到了。然后明后天我们还是会留在上海工作，听说北京的下大雨很严重，那希望所有在北京的粉丝朋友们都平安无事，希望你们都很安全，好吗？好，我要睡觉了。好的，我又醒来了，真的希望你们平安无事，晚安。